为了成为明星，你可以去到彼准。一班有梦想的年轻人，出生背景各不相同，为了站在世界舞台，挥发汗水与泪水，在矛盾冲撞中成长。他只是我是跟班来的，我只是一流，他是三流的。他不是那个好处的靓妹，遇到挫折时互相依靠，编写一个独一无二爱情与友情的故事。星梦高飞。